大家晚安。第18号台风山陀儿，它过去3个小时强度是有略微增强，中心风速来到每秒48公尺哦。不过它的暴风半径还是维持200公里。那么我们要提醒大家，它的7级暴风半径也有70公里左右。所以预计在1号到2号这段时间，随着它台风中心正在逐渐我们的台湾西南部的近海的时候，台湾西南部的风力越晚，风力开始也会逐渐的越强。我们可以从后面的图可以看到，未来台风它持续向西北西转偏北的方向移动，它的移动速度缓慢，因此在明天晚上的时候来到台湾的西南方近海。而到明天晚上到2号这段时间，其实在逐渐朝着我们西南部的近海经过，这时候的风还有雨的部分，其实在台湾各地会感受逐渐越来越明显。我们先来看一下今天整体的降雨的情形。受到台风外围环流的影响，整体降雨的情况在整个东半部地区，尤其在花东地区下的情况是特别的明显。花莲都已经来到200毫米的雨量，台东有190毫米的雨量，其他包含在新北还有绿岛、屏东也都100到150毫米的下雨的情形哦。我们透过12小时的电量降水预报图，可以为大家说明，在今天晚上到明天白天这段期间，可以看到降雨的情况，尤其在花东地区，甚至在台东山区下雨的情况，相对是比较明显的。到明天白天的时候，花东还是持续明显，恒春半岛、高屏地区的下雨情况也会开始明显起来。气象局目前有发布豪雨特报，针对在今晚到明天这段时间，台东的山区可能有局部豪雨到大豪雨的等级。另外，豪雨的部分包含整个东半部地区、恒春半岛跟高屏山区。此外，大雨的地方也要注意到，在高屏的平地这些地方跟新北山区还是会有局部大雨出现的机会。而到明天晚上到后天清晨，一直到后天白天这段时间，整体来看，随着台风逐渐的接近，在东半部地区、南部地区还有各山区的降雨也会开始逐渐明显起来。如果我们从未来3天它的整体的降雨趋势来看的话，在明天一直到后天这段时间，整体来说的话，预估在花东地区、中南部山区、东北部山区这些地方，可能都会有局部豪雨等级以上的降雨。因为随着台风逐渐从南部的沿海，然后接近到西南部的近海这段过程当中，南台湾地方的降雨会持续着。而到台风逐渐在通过台湾的过程当中，整体的降雨的趋势也会从比较偏南台湾跟花东地区到后天的下半天，转为比较偏北台湾地区，会开始逐渐也在明显起来。